大家好，我是渔民老魏，欢迎来到这段精彩的海上捕捞之旅。今天我们将与一艘探照灯渔船一起走进夜晚的海洋，观察它如何巧妙地利用强力的探照灯诱捕大量沙丁鱼。沙丁鱼是深受全球市场欢迎的海产品，而这种灯光诱捕的方式既高效又精准。接下来，让我们一起深入了解这一捕捞过程。夜晚即将降临，渔船准备驶出港口，船员们早早开始了作业前的准备工作。探照灯渔船在夜间捕捞沙丁鱼时，最大的特点就是它强力的灯光系统。这些灯光不仅能照亮夜空，还能吸引大量沙丁鱼聚集到船周围。首先，船员们检查探照灯的工作状态，确保它们能够发出足够强的光束。探照灯通常被安装在船体的四周，尤其是船头和两侧，以确保整个周围的海面都能被照亮。随着引擎启动，渔船开始缓缓驶出港口，目标明确，寻找沙丁鱼的栖息地，开始今晚的捕捞。当渔船进入沙丁鱼的栖息区后，船员们启动了强力的探照灯，瞬间，强烈的光束照亮了四周的海面，几乎可以看到光线穿透海水，照射到深水处。这种强光会直接吸引沙丁鱼等小型鱼类，尤其是沙丁鱼，它们对光的反应非常敏感。沙丁鱼是夜行性鱼类，在黑暗的环境中更容易被光源吸引。当探照灯亮起时，沙丁鱼从水面下迅速游向灯光，水面逐渐被明亮的光芒点亮，而沙丁鱼成群结队地在光圈内游动，形成一片银色的鱼群。此时，船员们观察着这些光芒下的鱼群动态，精确判断何时是下网的最佳时间。随着灯光的照射，鱼群已经逐渐靠近渔船，船员们开始对探照灯的角度和强度进行精确调节。每一种鱼群对光的反应不同，船员们通过不断微调灯光来吸引更多沙丁鱼集中到网口区域。同时，渔船上的网具已经准备就绪，船员们通过绞盘系统和操控装置，快速而精准地将网具放入海中。拖网的门板被快速打开，网具逐渐展开。这个时候，网具需要在水中完全展开并保持稳定状态，确保所有的沙丁鱼都能进入网袋。渔船的速度保持稳定，避免任何可能的干扰，确保网具的顺利展开。随着网具的逐步展开，船员们通过实时监控鱼群的移动，精准地控制船速和网具的深度。强力的探照灯持续照亮水面，鱼群完全被吸引到网口区域，沙丁鱼聚集在光源附近，进入网具范围。随着船员们逐渐加速，拖网的网口开始合拢，沙丁鱼进入了网袋。通过精细的操作，船员们能够确保捕捞范围的最大化，而灯光的作用也让这个过程变得更加精准。捕捞的网袋内充满了活跃的沙丁鱼，船员们的操作精准无误，网具稳定地收紧，确保尽可能多的鱼群被捕捞。此时，海面上的灯光依旧闪烁，渔船的周围成了沙丁鱼的聚集地。整个捕捞过程如同精密的机器运作一样流畅。随着网具逐渐回收，船员们小心地处理渔获，绞盘系统缓慢地将网具提起，沙丁鱼被从海面带入渔船甲板。船员们通过经验判断网袋内的沙丁鱼是否完好无损，确保鱼群的新鲜度。一旦网具完全回收，甲板上堆满了活跃的沙丁鱼，船员们迅速分类和处理这些渔获。优质的沙丁鱼会被送入冷藏仓储，保持其最佳的新鲜状态。与此同时，不符合市场标准的沙丁鱼将被处理或送往加工区。渔船上的工作人员熟练地操作着这些设备，确保每一条沙丁鱼都得到妥善处理。整个捕捞过程中，船员们之间的合作是至关重要的。从灯光的调节、网具的放置到鱼群的分类和处理，每个环节都要求船员们高度配合和协调。船员们密切监控着捕捞进度，确保每个步骤都按照计划进行。收网时，操作员精准控制绞盘的速度，确保网具在收回时不会对鱼群造成过度挤压。这种高效的协作和精确的操作，使得渔船能够在短时间内完成捕捞任务，
同时保证捕捞质量。通过精密的设备和船员的默契配合，灯罩渔船的捕捞效率和精准度都得到了极大的提升。探照灯渔船的捕捞方式，以其高效的灯光诱捕技术和精准的捕捞手段，在渔业生产中占据了重要位置。它利用了沙丁鱼天然的趋光性，通过强光吸引鱼群，从而实现大规模的精准捕捞。这种方法不仅提高了捕捞效率，也减少了渔民的劳动强度。在未来，随着技术的进一步发展，探照灯渔船的设备将会更加智能和环保。同时，随着对海洋生态保护意识的提升，未来的渔业技术也将更加注重可持续性，保证捕捞活动不会对海洋生态环境造成过度干扰。今晚的捕捞展示了现代渔业技术如何结合自然规律，在保证高效生产的同时，保护海洋资源。沙丁鱼是一种广泛分布于全球温带和热带海域的小型鱼类，属于轻型目青科。沙丁鱼因其易于捕捞、营养丰富和食用价值高，成为世界各地重要的渔业资源。它们在生态系统中扮演着重要的角色，常常是海洋食物链中的关键物种。沙丁鱼体型小巧，不同品种的沙丁鱼通常体长在8至30厘米之间，最大可达40厘米。它们的身体呈流线型，背部呈青绿色或蓝色，而腹部通常呈银白色，体表有一条明显的银色带。沙丁鱼的尾部分叉，具有典型的青科鱼类的外形。沙丁鱼主要生活在银海浅水区，喜欢温暖的水域，通常在20到30摄氏度的水温中最为活跃。它们常见于大陆架附近的水域，喜欢群居，常以大群形式在水面附近活动，尤其是在夜间更加活跃。沙丁鱼也是洄游性鱼类，随着季节变化，它们的栖息地会发生一定的迁移。沙丁鱼是滤食性鱼类，它们以浮游生物为食，特别是浮游动物，如小型甲壳类和浮游植物。它们通过开口滤水吃入大量水中的微小生物。这些小型鱼类非常适应群体生活，成群结队的游动，这也是它们能够躲避天敌的重要策略。沙丁鱼的群体活动常常形成大型的鱼群，鱼群密集且协调游动，形成巨大的鱼墙或鱼团。这种集群行为有助于保护它们免受掠食者的攻击。沙丁鱼的繁殖通常发生在春夏季节，通常产卵于温暖的水域。雌性沙丁鱼在一生中可以产下数百万颗卵，卵孵化后，幼鱼会漂浮在水中，逐渐成长为成鱼。沙丁鱼的生命周期相对较短，通常为2到3年。快速的生长速度使它们能迅速补充渔业资源。沙丁鱼作为一种重要的渔业资源，广泛被用于商业捕捞。它们通常被加工成罐头、冷冻或干制食品，成为全球各地餐桌上的常见食品。在一些地区，沙丁鱼被用作食用鱼、宠物食品或作为海洋养殖的饲料。由于其富含欧米伽3脂肪酸、蛋白质、维生素 D 和矿物质，如钙、铁、硒等，沙丁鱼被认为是一种营养丰富的食品，尤其适合日常健康饮食。沙丁鱼是一种生态作用重要、营养丰富的小型鱼类，广泛分布于全球温暖的海域。由于其高营养价值和丰富的捕捞资源，它在全球渔业市场中占有重要地位。随着捕捞技术的不断进步和对海洋资源的可持续管理，沙丁鱼的捕捞与消费将持续为全球人民提供丰富的营养来源。本期视频内容到这里就先结束了，希望通过今天的解说，让您对探照灯渔船的捕捞技术和沙丁鱼这条鱼有了更加深刻的理解。我们下期内容见。